这汁水了吗？看这儿，哎呦喂，兄弟，我的天哪！挑战100块钱萨莉亚外卖盲盒，我想回忆一下童年。好，这100块钱萨莉亚不用放纵餐了吗？人家放纵餐1周1次，您天天来呀？你不懂了吧？咱这属于放纵中的放纵，我得有个10年没吃过，我估计能给咱吃爽了这萨莉亚。那咱还是跑腿呗，去下单，轻车加熟路，帮我买100元的萨莉亚。哎，你别抢我台词啊！我想开个盲盒，您自己配或者店原配都可以，感谢比心，么么哒。你怎么又抢我台词啊？我说我再抢我台词，我给你换了。骑手就近购买100元，提交订单。那咱们就等一会儿，好，接单了，兄弟。好，李师傅，他这名有点熟啊，我感觉好像给咱接过呀。原来看看聊天记录啊，6月8号要汉堡还是啥小吃？这是咱们开汉堡外卖盲盒的时候，熟人啊。那李师傅轻车熟路了，我估计应该不会给我打电话了。哦，我感觉咱们应该需要搬家了。就咱们这方圆这10公里、20公里，这帮跑腿的骑手大哥们应该都认识咱们。那咱等一会儿，行，到了。但是这萨莉亚我记得特别便宜的，号称意大利界的沙县小吃，我怎么不对看着？那咱一个人看看呗，没准它里头多啊，兄弟。行，咱先摸摸有没有餐具，兄弟。走，为什么叫意大利的沙县小吃啊，兄弟？西餐用筷子，必须的，西餐用筷子。咱们得摸个第一个吃的啊。哎呦，什么玩意儿这是？这啥？蔬菜沙拉吗？这是蔬菜沙拉，我也喜欢，兄弟。拌上这个小料汁儿，这应该是。哎呦，这什么酱？沙辣千岛黑芝麻酱，这玩意儿得这么吃，给它淋匀了，看没看见？然后给蘸着。哎，你不能浪费呀，浪费可耻啊！浪费就是极大的犯罪。包括说这个都要给它蘸一蘸。来啊，咱给它搅拌均匀，来尝尝啊。